为什么太阳这么红，还是这么冷？妈妈，要下雨了，世间纷乱，像这狂风暴雨。我们自以为是的生命，是一个怎样的开始？人是人，蝼蚁是蝼蚁。不要再妄想改变自己的命运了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告诉我，我们是什么？我是谁？我忘了。重生变怪物，不如做梦骗自己。你敢不敢问自己，到底要去哪里？你能听到吗？你还能听到吗？你还有勇气直面你的恐惧？